赫张仆夜塞下曲，其四，卢纶。野木场琼岩，羌戎贺劳旋。醉鹤金甲舞，擂鼓动山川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在野外天幕下设下劳军盛宴，边疆兄弟民族都来祝贺我军凯旋，喝醉酒后还要喝着金甲跳舞，欢腾的擂鼓声震动了周围的山川。再读一遍，贺张仆夜塞下曲，其四，野牧场琼岩，羌戎贺劳旋，醉鹤金甲舞，擂鼓动山川。